去刷牙洗脸。现在是早上八点，然后八点半我们要去吃早饭。十点要上冲浪课。好，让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里啊，有人会开这种车，我忘记中文叫什么。好，我现在梳洗完毕，然后昨天到的时候啊，就什么都没有录，是因为我们抵达的时候就已经接近傍晚了，然后加上肚子很饿，跟来录影没有那个充电的，充电不方便，所以我就想说保留一下电池，所以就什么都没有录。好，那等一下来带大家看一看我们今天要吃早餐的地方吧。消毒 ING， 消毒大哥。Mantap, kita nak okay hidrat ini, kita akan dapat. Tostada, 加番茄。我们的果汁还没来。导演，好吃吗？好吃吗？不能。大家好。哦，我们现在准备要去开车，然后去冲浪去啦。Sí, te escucho. Vale, bueno, a ver, comenzamos, ¿vale? A ver, voy a explicarme. Punto número cero, esto es lo que vamos a ver hoy, ¿vale? Porque así me ordeno yo lo que tengo que explicar y también para... ¿Cuál es tu idea? Yo esto sí que lo reconozco. Esto lo voy a hacer, ¿vale? ¿Sabéis por qué hago esto? ¿Esto os lo explicaron? ¿Así? It's okay. Wow, 觉得今天的浪好像有点大。我已经走了，应该有一分钟、两分钟，还没走到教练。我们去的地方，这个浪，今天这个浪可以吗？各位，哇，我觉得这个浪，看到吗？这教练要走去哪？
点力就像用油的。好，来看看，男友太不给力了。昨天是一个小伙伴，大学生吧，暑假来打工，根本就没有解释浪，或者是就是关于新手会常见的冲浪的错误。但今天的这个老师，他是一个，他本身以前有做过职业的冲浪，然后他现在在一个学校当体育老师。所以当然他的教学就比较完整。好，update 一下，因为